巨无霸们为什么要扫描成野兽形态？众所周知，所有变形金刚都具备一键扫描功能，例如霸天虎选择的飞机坦克，汽车人则是平平无奇的超跑，但唯独他们却选择了各种机械野兽。难道说野兽竟比飞机汽车更好用吗？其实主要是由于当时的地理环境导致的。巨无霸一族是为了躲避宇宙大帝的追杀，因此才利用超曲速钥匙穿越到史前地球。由于那时候的地球环境非常恶劣，而空气中的分子也会导致变形金刚们迅速氧化，毕竟强如天火这种传奇战士都难逃岁月的侵蚀，因此为了节约能量，他们才会选择各种飞禽猛兽。如此一来，既能更好的方便隐藏，还能减少能源的流失。当然了，其实最主要的原因是那时候的人类还尚未开化，又怎么能制造出后世代那种高科技产物呢？所以化身为野兽是巨无霸们当时的唯一选择。